要不是我找人假扮我男朋友呀，他是不会相信我是清白的。这次多亏了你，算我欠你个人情。不是，灿灿，你我给过你机会的。灿灿，灿灿，你是打算这么一直不理我了吗？如果你真的不在乎我的话，为什么一直带着我送你的手链？这个忘了摘了，还给你。我们什么时候变成这样了？我想想啊，是你为了他开始欺骗我的时候吗？今天吃了你的饭，尝尝我的手艺。不是，他怎么吃了我给你做的饭啊？他非要找账。不是，那你还骗我说好吃？这不是怕你知道生气吗？哎呀，我知道怎么了，我保证下不为例。是你默认你们是男女朋友的时候。我这是在加热点，我想。佳佳，你谁啊？放开他！你谁啊？我跟我女朋友讲话有你什么事啊？是前女友，我和你早就没有任何关系了。况且我现在已经有男朋友了。好啊，好啊，你钱佳佳，你给我等着。没事了。灿灿，是你明知道我不舒服却要转身离开的时候吗？待会把药吃了睡一觉，醒了病就好了。嗯。等一下。嗯，你妈。灿灿，佳佳他，又是他，这次是什么？喝多了，吃药了，还是被跟踪了？咱们先把药吃。我告诉你啊，不准去。他刚回国，然后在这里没什么。季凡，我警告你，这是你第三次因为他跟我吵架。我被你重视的每一秒，我都在后退。灿灿，我保证以后不需要了，就这样吧。灿灿，外面下雨了，撑一把破伞还不如淋雨。